今晚的风期哟，幸好没找到车，刚好卡住。幸运的，保险公司笑哦。哎呦，全部打弯，全部被吹歪了，要紧哦。哇塞，大家能听得到吗？现在狂风暴雨，最近真的老是有这种极端天气，我真的是不知道怎么形容了。对呀、崇总那边现在下冰雹。对，刚才我家里面还刚刚发信息给我说，明天出去要注意一点，因为有那个什么气象台啊发信息给他们说，因为明天可能会有阵风8到10级的阵风，让我们出去注意一点。那应该是有。刚刚发信息过来都不到1个小时，现在南宁马上就开始了。对呀、刚才突然吹进来，然后小南瓜都不懂跑到哪里去了。暴风雨下去了呀。你听，是啊，刚刚我同学发信息给我，他说他那里现在正在下冰雹，发给我看哦。就是天等那里是吗？啊，我同学在崇左天等那里。真的不知道为什么今年是不是世界末日要到，我也觉得好奇怪啊，你知道吗？以前我们难得见一次冰雹，然后就很高兴那时候。今年见了多少次啊？现在见多了，然后有些地方这么大，就感觉很揪心，你们知道吗？根本就不希望它再下了。是啊，现在又下冰雹又下大雨，以后不是地震就是龙卷风，要不然就是冰雹，还有那个洪水，真的现在全世界都是这样子。不只是说是我们大陆这边冰雹，我看到很多国家都有冰雹，很多的。美国龙卷风很大，这样子、很厉害，全部都把那些房子，哦哟，越来越大了，越来越大了。现在风好凉啊。二虎，你还在那里？二虎不怕，你老妈都躲起来了，你还在这里。小南瓜最怕了，刚才那个有一点风吹过来，小南瓜赶紧躲起来。就是风刚才吹，把那个凳子吹，那个有那个响声，它马上躲起来。小南瓜比较胆小一点的，然后大虎还有小虎还有豆豆看到他那样子，然后他们也一起抖了。就只有这个，你看，他连到雨他也不怕。现在已经5月份了，多少年以来都没有见过5月份还这么冷。这几天的话，我们出去还要穿长裤、长袖外套。哇，我那个闪电，你不怕呀？好，快点进去了。走下去，进去看，进去快点，我在外面了，开始越来越大了。妈呀，5、6下去。对呀，我的天哪！现在这个时候真的不敢在外面。你听那个声音，对，反正好像都不会停电。如果再停电的话就麻烦了，我觉得。这么多年好像我没见这里会停电，就只有维修的时候才会停，可能半天这样子，但基本上都不会停电。对呀。但是农村会停电哦。哇，大风到了。有时候在阳台上面，因为那个风吹过来，都感觉这个阳台在摇一样。对呀。哇，这个雷声隆隆，好大的雷声。其实如果它像现在这样子，只是这样子下大雨打雷倒没什么，最害怕的就是风越来越大。你看，真的就越来越大。对呀。因为在城市里面的人可能没有感觉到，像我们在农村，我们感受就非常深，因为我们那边种农作物。风一大就把那些农作物全部都吹倒，然后洪水来掩盖过去的话，今年就会颗粒无收。对，真的就是很担心这样子。是啊，不要说那种稻田了，这样少嘛，那就是说我家里面种的果树一样。特别是你家那个梨果，现在又准备成熟的时候。刚准备成熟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我爸妈去摘果嘛，就是摘那个叫3月梨嘛，准备可以摘了，就摘一点去卖。刚好今天摘了1箱，然后就下大雨了。待会你要跟他们说，明天出去的话真的要注意，因为现在这种天气真的太极端了，突然黑下来，马上就下冰雹。对，如果冰雹小一点还好，有些真的是有拳头那么大的，真的。它真的是很突然的，就是很夸张，毫无预兆的那种感觉。他没有来得及给你准备的，反正就一下就来了。就像那天我们在路上，你看。
在桥上过来的时候，感觉哎下雨了，也没有什么在意，突然那个冰雹就下下来哦，还好它没有那么多，也没有那么大。对，真的。它有些地方下的比较大颗的，真的是有鸡蛋那么大颗的。有啊，就是江南区明阳农场那一边。我看到他们拍下来，真的是有些拳头那么大。也就是越郊区的地方就越有可能这么大颗。现在越来越大了。哎呦，我都不敢碰这些铁了，哇你！我们这楼顶有避雷针的呀。有的，我知道啊。就怎么办你雷打下来？那你看像我们对面那个小区那么高，那里更加危险，看起来。哦，对哦。那里30几层，然后住最高那里，你看。对。哦。那一栋楼真的好高的。可能因为我们是用这个收音的，你们感受不到那种现场的声音啊。还有那个雷声真的好大的。是。也听得到。太可怕了。对。所以希望啊，大家就是都平平安安最好了。对啊。哎呦，今年的天灾实在太多了。超级多。这段时间。大家都以为说我们不懂，其实怎么会不懂？广东到处都是洪灾，还有那个冰雹，之前是江西那边，对，然后还有，哦，哎，进来，快来这里，老虎过来，天哪，吓死我了！老虎快过来，不要在那里啊！一道闪电，然后白色的劈下来在那边，我，对呀。哦，我不怕，真的是。哦，哎，有蜜蜂。哦，哎呦，越来越猛了。刚才那一阵雷声，哦，吓了一跳。但是他你看，照样在那里玩。过来，听到没有？哎，你也吓到了。快点进来了。哎呀，下来。走进去，进来了哈。真的是你够犟哦！听到没有？好大胆他！我那个同学在广州的嘛。这几天不都是说吗？那边真的是又下大雨又冰雹的各种各样的。对。太严重了。然后因为这种极端天气造成的2次灾害，真的也很严重的。是啊。道路坍塌呀，这种各种各样。就前段时间我们那个时候是刚好第一次。吹大风下冰雹的时候啊，就是说那次我们有去拍那个玉米地啊，那个玉米倒下的时候。目前的话，我们广西这边受到的那个灾害还是比较少的。是啊，比较小一点。对，个别地方会有，但是目前比如说我们南宁市，还有周边的城市都没有。虽然说这几天天天下雨，但是都是下的比较小。是啊，它一阵就过了。但是我听我妈说。他说我们那边有很多人的果树，他们的果子都被打落了，都被打落。对，那就没有收成啦，就这样子哦。你看那么大的雨，那个果，然后刚好是要成熟的时候哦。有些果是成熟，有些果刚在长啊。那边像柿子，现在刚好小个，还有怎么长起来呀？如果有冰雹下来，把那个果给打，也就掉了。对啊。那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今年看到那外面？很多果树都不怎么开花，是吧？今年的果本来就不怎么结果。对，今年的龙眼、荔枝绝对很贵，我们这一边，因为本来的开花就少，然后就受到这种天气的影响。我估计，真的可能起码要10块钱左右1斤，可能都有。估计是。对、因为真的今年的果是比较少一点啊，特别是这边的龙眼之类的，哇天啊，越来越大了，你看这个真的，我们在这里是7楼，听到那个雷声，我感觉都是很大声，听起来就是比较怕的那种。人家住那种50、60层的，人家感觉到原厂雷一样那种的吗？那就是呗，就在云层里面了呗。对呀。一直闪电，真的。闪电真的好猛。我就希望不要刮大风了，就这样子下打雷就行了。它这个雨的话还好，现在不是特别大那一种。对，因为没有风嘛，如果风吹特别大的话，它可能就会比较大。但是打雷好厉害哟。好像我们这还没下冰雹啊。应该是没下。对，因为刚才我同学那边一直下冰雹嘛。郊区的话就不知道了。郊区也有可能会下哦。你看每一次像这样子的天气过后，那外面他们现在在摆夜市啊，
哦，都被吹得不知道怎么样哦。刚好这几天是5一假期嘛，然后生意要多赚一点的时候，然后都是，然后很多老板在摆摊这样子，特别是下这种雨，然后又突然刮风，那种闪电超夸张的，跟你们讲，都不知道怎么形容，就是一条白光这样的闪过去，分叉的那种感觉。对，就是看得很清楚哦，它那个闪电的。突然就是闪电的形状，你们看科幻片的话，应该都知道那种。是啊，其实我记得以前，就是我很少能够见到那么明显的闪电的样子。哎呦，你看现在多清楚，一看，听这个雷声啊。哦哟，表弟突然吓了一跳。对呀，哇，一直在闪电啊！就是左边那个角落闪电特别厉害。下来，你听到没有？哎，这里有蜜蜂。快点进去啊！哎呀，进去了，可以了，好了。他老是想着弄那个。刚刚我以为雨停了，现在又下又大了。肯定下没那么快停的，因为一直闪电呢。我们有经历过一次那个摆摊的时候，突如其来的那个狂风暴雨，你记得吗？我记得呀，就是那一次，而且是很久了啊，而且那个时候不会成这种天气很少出现的。对。所有摆摊的人，那个东西全部吹到都不知道去哪里了。那个时候，幸好我们的衣服当时还是比较大件，我们2个人收的比较快嘛。而且我们有雨布，真的没有。我们那个地方是有棚的，但是的话它会吹进来。对呀，对。有人卖那个内裤，到处飞到哪里去都不知道。就我们旁边的嘛，后来就帮他一起收嘛。我为什么突然说到这个事情？因为现在我想到。这个时间点刚好是10点钟左右，南宁，好多人都在外面摆摊。对，大多数摆摊是这样的，他们是搭那种棚的。它不像我们那个时候，我们那个它本来就是有那种像商场一样的棚，对，它不会吹飞的那种。现在越来越大了哦，超级大了，现在的雨。所以那些摆摊的，如果东西多的话，真的很难搞哦，收不过来的，都不知道怎么收，然后被风吹的到处都是。刚才已经来那个短信了，来短信。兴宁区已出现7到8级阵风，7到8级阵风，西江塘和兴宁区都有。预计未来3个小时，南宁城区将出现9级以上的雷雨大风。对呀，伴有短时强降水。下雨之前我们都有收到过，然后反正就提醒我们注意防范。对，哇，整个天空都亮了。对呀，天哪！就是现在还有闪电和打雷还特别厉害。那其实就是我们这里这样子，但其他地方可能会更严重的。你听，超夸张啊，那个雷声。是啊，天佑广西呀，保佑大家都平平安安。然后大家出门的时候，不管是不是出太阳，都要准备雨伞、雨衣，我觉得比较好一点。是啊，反正因为现在夏季了嘛，可能也会突如其来的雨。如果没有准备的话也不好，不行。对，
最近都是这样子啊，就好像我们早上去逛早市，那我们刚准备到家就挨雨淋，然后今天晚上又下，你看一天下好几场雨，对、啊，哇，现在闪电很好厉害咯。好啦，朋友们，我们就简单分享一下今天晚上南宁的天气了，也想和大家聊一下，主要是看最近的天气太异常了，所以想和大家聊一下吧。就天灾特别多嘛。关键就是说，你天灾，然后就是说极端天气下雨或者下冰雹也就算了，然后地震特别频繁，你知道吗？最近啊，到处都是这样子。是。所以希望大家那就是天灾了，那么真的，所以希望大家都平平安安吧。对啊。好来，我们就先分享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哎，你们出来了呀？现在不怕啦。哎呦，有没有闪电？一直闪电不停哎。真的是。好了，不怕啊。